下地里干下活，咱们把这地翻一下，捡这个塑料袋是吧？哎，还有那个玉米根，捡这里种玉米。他们地里搞得好干净，连一个草都没有。用这个铲子，铲子翻。这个剪掉是吧？啊，剪出来丢到旁边。用机器打不好一点吧，这机器挖不出来啊，太深了。这个剪来干嘛？这又不影响什么东西。那个在地里面化不了啊。对。他们这个就是旱地。我不回江西了，我在这边种地了。说的，这个是要剪掉，还有一种草的。我感觉这个不剪也没关系。要么骑那的小姨子。摔跤了，小宝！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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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呦打爸爸，打爸爸，打，打，哎，对，打。打妈妈去。行啊，你还要干这活？哎，宝宝。小宝来了，小宝来了，小宝，你看你成土娃娃了，哎，扶一下。扶一下，加油，哇，漂亮，嘿。树根，我还以为是一种草呢。前面这里都是苹果园，树根呢，到处是。哦，扭个屁股，快点，哇，扭一个，哎，扭一个。媳妇，你来带娃，我来干。你会干不？我开玩笑，怎么不会干？我不，你大西北的活你能会干？会干。你在逗我吗？哎，你不想带娃直说嘛。我是不想带娃。我感觉带娃比我干活都累。九齿钉耙。难得在这地里面看到一棵绿草，还长那么漂亮。这里起风了，有点冷，这小孩会冷的，带回去，让他们慢慢干。嗯，跟蛤蟆似的，嘴里上做的。我的衣服。等一下，我来拿。钱包别掉了。啊、哦，宝贝，拜拜。拜拜，嗯啊。带好了哈。